长鞭老板告诉各教革命，我等下要吃家己啊！哦，不，我等下要吃来公家，吃公家来。我来一冲老兵身上，后壁注意金杯，在下万将传心可用福，拜师圣洁边声望神气。哦，望神气，正正都是我今日的朋友，伊今日所准的。见鬼！我因素来遭受，别个高老板的告诉，不计其人，派回妖多西关一转转中转，将会啰嗦的解决。而且二十年前外爹娘依然参死在不计其人的手头，再三逼的霸占，今天到伊要来要求见鬼，但我的当为我爹娘因素服务亲手代献为民厉害的。这个代志我金英唔知就变故，既然我了解，我无可能束手旁观，见死不救，叫人放心啊！系啊，金英也是系啊，这人有够厉害，那厉害，已经穿入排单这个天安排所在，这个监视单的一举一动，这人连到我多十五分钟，才换一解开。哈哈，也无。禁开禁的十五分钟哦，这敢是人？一人挥金寒气，为众人降天，连我金英一人都有。你讲禁开我都禁了十五分哦，这功夫一定足厉害，足惊啦！你大家啊，本来对皇宫何必那实在哦，你哪里有？金英，良民不做暗事，请你献兵一五百。呀！好厉害的气功杀人法，这次是我金英，如果是他人，十条性命都死不够啊！朋友，你无点功夫。我未当知晓你真实的身份，原来你就是天官一魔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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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告了你。实在你有厉害，我想过伟大教主不计其人伫咧监视你今日的一举一动，因为我天外魔练甲最厉害的速不共，为神人我若手悬伫咧速速甲两三寸悬，参像一只神人啊共款，我甲练甲我都参像这个神人啊抗壁共，我练这个金盔共。我24点钟连你伫咧放尿啊大便，我拢甲你监视掉的。因为我拢禁开十分钟，我豆豆啊爬落口，我换一个开，我豆豆啊爬入来。今仔头拄只为着要听你金英啊，当为这个苦中苦，在要攻杀秘密。我硬到已经真棒啊，15分冻未掉。好了，甲换一个开，煞比你金英发现。还是实在金英你有耐力。是啊。